告别德姆拉，连续43公里的下坡，蜿蜒曲折，带你从云端坠入草原。圣洁雪山烈烈经幡，相伴而行，100余公里路程，从苍茫雪域直抵藏东小江南。自驾期间，每一个弯道都是不期而遇的经验。看看多美！那底下那个位置有帐篷，那都是那个藏民在挖虫草。那个风应该有7000多，不知道是什么风。看看这风，太美了。从察隅到然乌镇这么一段有150公里，要翻一个4900的垭口。我在这上块选点高反。那应该叫德姆拉，然后走到这边就已经下来了，现在这已经降到4000左右。然后你就看，在这个位置，那边就是全都是连绵的雪山，太美了。这还真冷啊！这个雪山是一个挨着一个，因为你也叫不出这个名字都是什么雪山啊，反正你就觉得很漂亮，太漂亮。